在整个的这个生命新生课程、重生课程，或者叫生命再造课程中，要完成一件事情，就是要把你的这个先天跟后天进行一个转变。什么叫后天？后天就是我们主观大脑还在清醒明白在做事的这个状态，那这种就是后天的一个状态。那你习惯了从小到大就使用这个状态，那这个状态是一个什么状态呢？这个状态是漏电状态。你们手机用一天一定要充电，不充电第二天就死机了啊。说我们人一辈子从来不给自己充电，说用了一辈子就等于用了一天也死机了，死机了就不好玩了，就是跟这个人世间阳世间就要拜拜了，对吧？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你有六个漏洞，我们人体有六个漏洞，拼命的在浪费自己的这个生命光。所以修炼要帮助你把这六个漏洞给堵上，前期要堵上，后面啊要把它打开成为六个门啊。这六个门打开的时候，食宿人打开是向外打开，叫向外漏。懂得技巧的人，懂得重生技巧、新生技巧的人，他向内开啊。这个时候很多外面的来自宇宙、来自自然界的这些高量级的能量会自动的向你的这个身体来补充啊。所以是不是把眼耳鼻舌身意这六个门关上就完事了？到后面你要学会打开的方法，使这六个门是变成六个通道，能够向我们的人体补充能量。所以是我们为什么一个正常人他每天要睡觉，所以睡觉就是关上，睡觉的第一步是关上你这个门，六个漏洞。六个漏洞在我们传承叫六个贼，他偷你的东西。说我们身上有六个贼，这是正常人不知道的。这六个贼是什么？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，还有一个最大的贼王叫意啊。咱们水平再差也应该知道眼耳鼻舌身在哪吧？有没有人不知道？都笑，笑的人都不知道。那你为什么说知道？你要是那老师说知不知道，你说知道啊，就证明知道了，要相应。 OK 啊，所以眼睛、耳朵、鼻子、舌、身，它会发生作用。但是我们发挥作用的时候，它一定要消耗能量，所以是它把你人体里宝贵的这个能量被谁拿走了？被这六个贼拿走了。被你的眼睛消耗了，耳朵消耗了，嘴巴不停地说消耗了啊。现在你们这个每个人都有个手机，消耗得更厉害啊，几乎巴不得什么时间都在那个手机上，手也动，眼睛也动，脑袋也动啊。那通过那个玩漏电漏得更厉害，说看一会儿人整个就昏沉了。为什么？你的电不足了。大家知道我们这个电，这个电灯它是要有电的，它没电它就电压不足，以后就一闪一闪的。像我这个年龄呢，可能都经过这个时代，就是电压不足，一会儿亮一会儿不亮啊。那么这个就是电能不足了，就出现这个状态了啊。现在好了，现在保足供电啊，所以是就见不出这个现象。但是人你为什么会想睡觉，为什么昏沉？实际上一个很重要的信号就告诉你，哎，老兄，电不够了，省点儿啊。说这个时候听话的人马上眯一会儿，五分钟十分钟，哎，又充足了电，又可以用一会儿了。不听话的人怎么样？越累越在那玩手机，越累越在那什么这个穷聊啊。你聊出钱来那是叫做生意，对不对？你没事在那瞎聊，那不是穷聊吗？
越聊越穷。为什么？你把电都放光了，你把能量都放光了，你这个越聊越穷，叫穷聊。所以千万不要这么傻，那么要节约着用。为什么呢？你人这一辈子你带了多少的光，这个能量是什么？我们的生命能量，它是宝贵的生命光，记住哦，它是物质的。这个生命光你带了多少来是一个固定的数字的，